老婆这东西丢洗衣机，千错万错都是老公的错。衣乳垫没有拆掉就直接内衣去洗，布垫没有拆掉，哎呦，有可能。那我说你衣服给我洗没有问题，可是你要把东西拿出来。我觉得奇怪，你们怎么有个小口罩？一看啊，是布垫。小口罩，通常不是洗衣服那个人要检查。对，可是啊，对，都是对。今晚8点，东森综合32频道，今晚开战吧。